在家做呀？在后面啊。应该你买要起来，这买这下怎么样？应该也他这个安全，他这个他的这个去找。思い描い雨模様夢も濡れますああ大阪し你到什么乡？回去的吗？回去的吗？我去当家。当家你比当家的第三航道，我写了第三航道，我这个第三航道，连江公园为第三航道又去了。今あげる何もかも愛してくださいああ大阪しそれとも今は不幸せよってあなたがそれ先それ先月下旅になり私があの人雨よ